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10月20号。比特币昨天一根大跌，相信很多家人可能又开始担心比特币是不是要开始走空头了。那在这边很肯定的跟大家讲，目前估计就是整理洗盘的结构。包括推特上面昨天也是发了这一个推文，希望朋友们不要再去追期货了，因为周线里面它是有一个1、2、3、4、5啊，现在是不是开始走 ABC？二浪是要去36000开始走 ABC， 还是说31000开始走 ABC？ 昨天视频里面也是有跟大家提到，比特币在周线里面是有一个上升楔形的结构。那或者今天利用几张图形来跟大家聊一下，比特币这个位置有没有可能挖坑的位置在25000会是一个买点？利用这一张比特币在历史上大头肩顶或者是大头肩底，一般都是会压回这个颈线去了，所以现在的一个整理位置可能就类似这个位置会压回一次，但是时间不一定会这么短啊。等下来跟大家讲，或者等下来跟大家聊一下比特币在历史上一般底部突破都会再来回踩这一个颈线的一个支撑。那历史上更早的也是这样子啊。复盘之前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 也可以我们邀请链接注册交易，或者有用我们邀请链接注册过的朋友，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社群，上面有更多程序交易的买卖信号。我们先来看一下比特币短线的形态哦。它这个位置就一个图形，前面是一直在涨，一波上涨，这边是在画矩形，一波上涨，这边是在画矩形。然后我们要思考一下，之前的矩形，它在这个位置震荡，主力是不是先挖了一个空翻的陷阱，然后又挖了一个多翻的陷阱，跌破。所以现在的一个形态，这几天也是有跟家人们讲过，高位不要再去追期货啊。这几天的一个形态也是有跟大家讲过，要防一点，它不能把这个矩形的3个高点的位置 28.8K 给跌破。昨天是没有跌破啊，收盘现在是还没有跌破。但是现在的一个形态，我们要思考一下，如果这个位置万一跌破，看收盘啊。收盘跌破，如果2天之内没有反上去，那我们尽量就等，就这个位置有没有挖坑的一个位置，因为前面也是这样子啊，就类似上一次这个位置只加息50个基点的时候，它是先挖了一个多翻的陷阱，再下去挖了一个空翻的陷阱，2个空翻的陷阱，然后就喷出去。所以我个人观点，目前还是整理盘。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目前20的一个均线，现在不好的一点就是它已经把这个20MA 给跌破了。那我上一次不是有跟大家讲过，如果是破了这个20MA， 我才能确定这个31K 就是阶段性的高点，有可能这边要开始走 ABC 的结构。那么可以看一下这边是不是 ABC， 或者是这里也是一样，这也可能也是一个 ABC， 因为 A 里面还有 ABC 嘛。当时在这个位置破20MA 的时候才能计算这个点位。那我今天交代给大家，有可能这次回撤的目标会不会去踩，或者是破这个60MA。 首先观察这个位置 28.8K 破了再说，没破的话有可能还是在震荡，有可能破了以后目标的一个位置是在 25.2K 或者是 25.3K 附近啊。然后我们观察一下比特币在历史上的一些头肩顶或者是头肩底的形态。最近不是一直有跟大家讲，就是这一波比特币的进攻啊，特别是在这一根的进攻，我不是一直有提到，有可能它是整理的结构，它会类似20年的这个7月份，它是不是这3根突破以后有压回？就这样子突破以后有没有压回？因为历史上基本上都会去测，就是颈线突破的位置，它会压回来确认。包括当时在这一个21年高位的时候，比特币也是有一个倾斜的一个头肩顶啊。就是这一个形态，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它的颈线位置。其实这个位置是有2个啊，因为之前在顶部的时候也是有跟大家讲，破位万一是这个位置破，就是它这个低点跟这个下影线的低点跟这个下影线的低点，只要在这个位置破，就确定比特币头部是已经形成了。后面它反到48000的位置，这个位置就是在反这一条倾斜的这个颈线。所以不是有跟大家讲过，类似美元指数，它在整个月线或者是周线里面会有一条倾斜的压力，比特币这个位置它的颈线也是一个倾斜的一个压力，就是2次过不去，后面最终是走了一个大崩盘。不过我个人的观点还是一样，历史上的经验，包括当时在20年或者是这个21年7月份，这边也是一个大头肩顶，它这个位置也就是
这几天讲了几次，这个 28.8K 测了1次、2次、3次、4次、5次、6次、7、8次，然后最终这一个支撑才跌破。我们要反一点，它确定是一次就过这个 28.8K 吗？当然我的观点是过就过，如果它真的要喷出去，反正无所谓，手上是有多单。如果要再开期货多单的朋友，也是跟大家讲，你要反一点，万一是主力的意图，它不是为了一次过，它还要反复的在这个位置，或者是测一次这一个颈线，也是不排除。因为我们可以再观察一下，就这张图片啊，我们可以留意一下比特币在历史上的底部，它底部突破的时候，特别是颈线的位置有没有反复确认过。可以观察一下19年这边不是有一个颈线突破的位置，就是这一条环线，它后面是疫情爆发的时候跌破来确认这个颈线的支撑，或者是当时在整个18年接近1年多的这个区间整理的区间，它突破的时候是不是有压回来确认这个位置的支撑。然后现在有一些朋友是担心比特币如果是出牛的行情是这一波有没有可能又类似会有这种黑天鹅事件，会不会再跌得这么深？我个人观点是应该是不太可能啊，因为我们要思考一下，比特币它在这一波上涨的时候，其实它是涨了也接近2-3倍。那如果有这种下跌，有可能是就是上涨的空间过高，或者有这种黑天鹅事件，因为当时也是疫情爆发，我估计可能几年都遇不到一次。现在我们要思考一下，该有的黑天鹅已经是全部爆发了，比如说 FTX 交易所爆发，或者是那个硅谷银行倒闭，这个点位也是给大家踩中。现在想一想，还会有什么黑天鹅事件？因为现在很多人都明白，这个东西就是跟政府的货币作对的。如果真的有什么黑天鹅事件，我现在是在想，有没有可能美国那边会不会爆发债务危机？到时候真的有大跌，我估计不会有这么大的一个下跌，或者是不是要爆发世界大战？以前也是有跟大家讲过，战争它是要印钞的，要印钞去支持战争的开支啊。所以我个人观点，不管是什么黑天鹅事件，有压回的点位，尽量一定要给我看涨。我们可以看一下，它15年比特币这个位置的底部，颈线突破以后，它是不是有一次压回？而且这个位置感觉也算是2次压回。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在出牛的行情里面，这边有一个上升三角，这个位置颈线突破的时候，是不是有再压回一次这个颈线？甚至这个位置高位颈线突破的时候，有没有再压回一次这个颈线？所以出牛的行情，现在的行情，我个人观点有可能就类似15年这边突破是不是压回，或者是整理到位，到时候再突破36000，或者有没有可能再一次压回？因为我们可以看一下36000的一个位置，大约就是在这个箱体的一个区间。我个人是在判断，它现在如果是慢牛的行情、出牛的行情，压回来这一次，可能目的是为了更好的去挑战这个36000。36000过了以后，会不会再压回这一次这个支撑位？然后下一次有没有可能去，就是这个 N 型的高位，到时候会不会震荡一段时间？可能是不是在今年的年底开始，会不会达到这个高位？然后明年开始走一波分流的行情啊？所以尽量，我个人观点还是给我选择抱住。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比特币日线的形态啊，既然我个人判断是破了20MA， 而且指标是在时差，我们要去看一下它的周线，这一周去留意一下。我个人观点有可能就是这一根它就是一个奔走性整理，有可能是整个大长线就是在画这个区间，而且我们周线要去留意一下它不要收空翻吞噬啊。如果收空翻吞噬，有可能就是不排除会不会真的去踩这个颈线，或者是下一次也要去留意这一个 KD 不要破80，破80有可能中线的调整真的会踩到这个位置。至于这一波压回，其实有一些币种，我个人观点还是一样，继续看这个狗狗币啊。狗狗币其实上一次在推特上面，包括 Discord 社群上面有给了一笔多单，是在这个位置，防守是给在这个 0.08 附近啊。昨天一根崩盘，其实我个人观点还是一样，不要去管最近有没有大跌，或者是今天晚上马斯克 Space 他的新建也是要继续测试，到底会不会测试成功？有些人是在担心，万一测试不成功要怎么办？我个人观点还是一样，
如果测试不成功，它短线会有类似这种，有可能会有这种就是恐慌的抛压，但是整个长线个人观点还是不变，趋势已经是出来了，包括它的周线、牛熊线都已经是出来，有压回的位置尽量要给我站在买方，个人多单还是选择继续报。最后还是一样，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